有没有往上面？很像的。就剪到眉毛。中间，现在不是中间，现在不是中间。现在是看不见，少来点是吧？剪到眉毛以上吧。眉毛上面。前面还有短一点。坐一下啊，马上。大一点啊。大点，中间稍微长，别推上去。一短稍微一直，一长受不了了，一这就受不了了。这圈给推推啊，上面留点行。也不是特别长的。长那比时间不长，可能有快半个月了。刚吃完饭。刚吃了。热的。俺这越住着跟着不想吃东西。吃不进去。吃不进去了。这晚上在这儿想吃点什么，好消灭的，过去吃点什么。
是不是？上面好像还行，不是长，你这么一看，就一个操作。是不是？手给剪剪了，剪剪，少剪剪。刚才拿剪刀给剪剪算了啊，这个不长，因为能稍微啊，稍微大。因为推光性上面这种就没什么可剪的了。后面还能是大概。我只能拿这个推，没有刀子。就这个推的其实还可以。啊，也可以，也该是的。这不能卸啊。啊，对。